大家有没有想过，一座能把整块山体雕刻成宫殿、剧场、神庙的城市，为什么最后会被自己的主人彻底抛弃，安静地躺在沙漠峡谷里1000多年，直到19世纪才被一个瑞士探险家意外重新发现？这中间到底发生了什么，才能让一座曾经富可敌国的城市从地图上彻底蒸发？很多人对佩特拉的第一印象可能来自电影《夺宝奇兵3：圣战骑兵》里那扇突然出现在悬崖夹缝中的粉红色宫殿立面。镜头一转，主角骑马穿过狭窄峡谷，眼前豁然开朗，一座雕满立柱的神殿拔地而起。这个画面确实震撼，但如果你以为佩特拉只是沙漠里一座好看的古城，那我们今天就要来纠正几个大家想当然的地理认知了。因为佩特拉的兴衰其实是一部教科书级别的地理决定命运的故事。它的诞生靠的是地形和工程智慧，它的繁荣靠的是精准踩中了贸易网络的黄金节点，而它的衰落也不是某个单一的天灾就能简单概括的。今天我们就从容易混淆的宏观概念和容易叫错的具体名词这2个角度，把佩特拉这座城市彻彻底底捋一遍。绿洲幻觉和峡谷要塞。常见误区是，很多人一听沙漠古城，脑子里自动脑补成敦煌那种大漠孤烟直、长河落日圆的开阔绿洲景象，觉得佩特拉大概就是沙漠中间一片水草丰美的补给站，商队走累了在这儿喝口水、歇个脚，顺便逛逛集市。科学界定是，佩特拉压根不在开阔平地上，它藏在约旦南部一条叫西克的狭长峡谷深处。这条峡谷是地壳运动加上季节性水流长期侵蚀共同雕出来的天然裂缝，最窄处只有几米宽，两侧岩壁却高达上百米，走进去几乎见不到天空，阳光只能从头顶一线缝隙里洒下来。也就是说，佩特拉不是靠开阔取胜，而是靠隐蔽和易守难攻起家的。纳巴泰人选中这里定都，本质上是把一整座城市塞进了一个天然防御工事里，外敌想要打进来，只能沿着这条一次只能容纳几人并排通过的狭缝一路突进，简直是古代版的一夫当关，万夫莫开。冷知识是，这条峡谷之所以叫西克，在阿拉伯语里就是裂缝竖井的意思，字面意思就已经把地形说明白了。而佩特拉这个希腊语名字意思是岩石，所以它的名字从头到尾都在告诉你，这不是一座建在沙漠里的城市，而是一座刻在岩石里的城市。更有意思的是，西克峡谷全长将近 1.2 公里，游客步行穿越通常需要20到30分钟，而在这条曲折幽深的通道尽头，卡兹尼神殿会以近乎戏剧性的方式豁然出现。这种先抑后扬的空间体验很可能不是巧合，而是纳巴泰人在城市规划时就刻意设计的仪式感入口，目的是让来访的商队和使节在踏入城市核心区之前，先感受到一种震撼和敬畏。石头建筑和岩石雕刻，常见误区是，看照片的人常常以为佩特拉的卡兹尼神殿也就是宝库，是像埃及金字塔那样一块块石头垒砌起来的建筑，或者以为它是先在别处雕好构建，再运到峡谷里组装起来的。科学界定是，这2种想象都不对。佩特拉最著名的立面建筑是纳巴泰人直接在整块砂岩山体上由上而下凿刻出来的，考古学上这叫岩凿建筑。工匠们不需要打地基，不需要搬运巨石，因为整座建筑本身就是山体的一部分。他们从山崖顶端开始向下逐层雕凿，把山体一点点掏空，雕出立柱、门楣、山花和内部墓室。内部空间则相对朴素，通常只是几间方正的岩洞，和外立面的华丽程度形成强烈反差。这也是为什么佩特拉能保存2000多年立面基本完整，它的结构强度等于是一整块山体的强度，根本不存在地基下沉、构件松动这类普通建筑常见的问题。生动案例是，佩特拉这种粉红、橙红、乳白，甚至偶尔泛着紫色和黄色交错的岩石纹理，并非人工上色，而是砂岩中氧化铁等矿物质在漫长地质年代里天然沉积形成的层理。这也是佩特拉被称为玫瑰红城市的地理成因，纯粹是岩石矿物成分和光照角度共同决定的颜色效果，跟人工涂装毫无关系。有意思的是，佩特拉城内目前已知的岩凿建筑和墓葬遗迹超过800座，规模、精细程度各不相同，从简朴的方形墓室到极尽奢华的多层立面应有尽有，基本上可以说是一部刻在岩石上的纳巴泰社会等级图鉴。王室和贵族的陵墓往往立面最精美，而普通居民的墓葬则朴素得多。沙漠死城和水利枢纽，常见误区是，大家总觉得沙漠里的古城之所以能存在，一定是因为凑巧挨着水源。佩特拉能繁荣起来，靠的也是运气好，碰巧选中了一个有地下水的地方。科学界定是，恰恰相反，佩特拉的崛起
是纳巴泰人极为高超的水利工程能力主动创造出来的结果，而不是天然禀赋的被动馈赠。约旦南部这一带年降水量非常稀少，气候干旱，但每逢雨季又经常爆发山洪，峡谷地形导致雨水会瞬间汇聚成致命的暴涨洪流，水位可以在几分钟之内暴涨数米。纳巴泰人的应对方式堪称古代版的海绵城市，他们在西克峡谷两侧岩壁上开凿出细长的引水渠，部分渠道甚至还铺设了陶土管道，以减少渗漏和蒸发，把季节性洪水引导收集进遍布城内的地下蓄水池、水坝和大型水库系统里，既能防洪泄洪，又能把宝贵的雨水储存起来，支撑起一座在沙漠深处却拥有花园、浴场、喷泉甚至游泳池的城市。现代考古学家甚至认为，佩特拉巅峰时期的常住人口可能达到2万到3万人，这个数字放在2000年前的沙漠环境里是相当惊人，足以支撑起一整套城市生活所需的农业、手工业和商业体系。冷知识是，1963年，一场突如其来的山洪曾冲进西克峡谷，导致23名法国游客遇难。这场悲剧恰恰用最惨痛的方式印证了纳巴泰人当年治水工程的必要性。他们不是在装饰城市，而是在跟每年周期性的洪水搏命。也正因为这次事故，约旦政府后来在峡谷入口处修建了防洪坝，某种程度上算是重新启用了纳巴泰人2000年前就已经掌握的治水思路，只不过换成了现代混凝土结构。骆驼商队路过和贸易帝国枢纽，常见误区是，很多人觉得佩特拉不过是丝绸之路或者香料之路上一个打尖歇脚的驿站，商队路过喝口水，补给一下就继续赶路了，顶多算是个中转站性质的小镇。科学界定是，佩特拉的真实地位是公元前后几百年间连接阿拉伯半岛、地中海和东方贸易网络的核心枢纽，某种意义上相当于古代世界的物流总部。纳巴泰人靠垄断乳香、煤药这类珍贵香料以及沥青贸易起家，阿拉伯半岛南部出产的乳香煤药要经过漫长的沙漠商到运抵佩特拉转运，再经加沙一带销往整个地中海和罗马世界。佩特拉恰好的处也门到大马士革、红海到地中海这两条主干商路的十字路口，纳巴泰人靠收过路费、提供沙漠补给、武装护送商队这套成熟的商业模式，把自己从游牧部落变成了富可敌国的商业帝国。鼎盛期大约在公元前1世纪到公元1世纪，纳巴泰王国的疆域一度延伸到从大马士革到红海沿岸的广大区域。佩特拉正是这个跨地区商业网络的心脏，这就是为什么佩特拉能在沙漠深处建起希腊化风格的大剧场，依山而凿，能容纳数千观众，罗马式的柱廊大道、公共浴场，甚至还有专门的世纪广场，因为它当年真的是一座国际化大都市，汇聚着来自阿拉伯、希腊、罗马、埃及各方的商人和文化影响，而不是一个只供骆驼打尖歇脚的补给站。纳巴泰人自己虽然没有留下太多文字典籍，但从他们的建筑装饰、货币铸造和陶器工艺来看，这是一个高度国际化、审美融合能力极强的文明。好了，搞懂了佩特拉凭什么能繁荣，那问题就来了，一座这么精明、这么能打的商业帝国首都，后来到底是怎么一步步变成废墟的？这里面同样有几个大家容易搞混的锅，我们一个个来甩清楚。地震毁灭说和贸易路线改道说，常见误区是，很多人一看佩特拉后来变成废墟，第一反应是肯定是被地震一夜摧毁的。毕竟这个说法既戏剧化又符合辉煌突然终结的叙事直觉，听起来像庞贝古城那样一夜之间被火山灰掩埋的悲壮结局。科学界定是，地震确实是真实存在的致命一击，但它更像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而不是唯一原因。公元106年，罗马帝国吞并了纳巴泰王国，将其纳入阿拉伯行省。佩特拉从独立王国的首都变成了罗马帝国治下的一个地方城市，政治地位下降是衰落的第一步，真正的经济命根子是贸易路线的改道。随着罗马人开发出经红海直航印度洋的海上香料贸易路线，比陆路运输更快，损耗更低，还绕开了一层层过路费，以及叙利亚境内帕尔米拉等新兴商路节点的崛起，原本必须经过佩特拉转运的陆路贸易被大量分流，没有了过路费和转运生意，佩特拉的经济基础就被釜底抽薪了，城市开始逐渐失血。到了公元363年，一场大地震，现代地质学研究显示，这场地震震中大致在死海附近，波及整个约旦河谷及外约旦地区，摧毁了佩特拉城内大量建筑。更致命的是，破坏了那套至关重要的引水渠和蓄水系统，这才是真正的转折点。不是地震本身杀死了这座城市，而是水利系统被震毁之后，这座建立在精密治水基础上的沙漠城市失去了继续维持庞大人口的能力。
换句话说，贸易路线改道先掏空了佩特拉的钱包，地震再打断了他的水管。一座沙漠城市没了钱，没了水，自然就撑不下去了，人口开始持续外流。冷知识是，公元363年这场地震破坏力极大，同期史料记载耶路撒冷、加沙等地也遭受重创，它甚至被认为是导致约旦河谷多处古代城市走向衰落的区域性事件之一。佩特拉只是其中受创最深也最广为人知的一个。地质学家通过分析佩特拉城内建筑的倒塌方向和裂缝走势，还原出了这场地震当年的破坏路径。某种程度上，考古学和地震学在这里完成了一次跨学科的破案。突然消失和缓慢遗弃常见误区是，因为佩特拉直到1812年才被瑞士探险家约翰布克哈特重新发现，很多人以为它是突然被整体抛弃，瞬间从地图上消失的，像庞贝那样一夜之间被掩埋，人们连东西都来不及收拾就集体逃离。科学界定是，佩特拉的衰落其实是长达几百年的漫长过程，而不是某个单一事件造成的瞬间清空。地震之后拜占庭时期大约4到7世纪，佩特拉仍然维持着相当规模的基督教社区。考古学家还在城内发掘出了拜占庭教堂遗址及精美的马赛克地面，证明这里一度是主教驻地，宗教生活依然活跃。真正让佩特拉走向边缘化的是公元7世纪阿拉伯人崛起，伊斯兰教兴起后，整个地区的政治和商业中心进一步向大马士革、巴格达等新兴伊斯兰都城转移。加上公元749年又一场大地震雪上加霜，城市规模进一步萎缩。到了十字军东征时期12世纪，佩特拉一带还短暂建过十字军城堡，用于控制这一战略要地，但此后这座城市就基本从主流历史记载中淡出，只作为当地备都、因部落的聚居地和放牧地默默存续下来。外部世界几乎彻底遗忘了它，但它从未真正空无一人，这也是为什么它能保存得相对完整。比起被战火系统性摧毁、被有意识铲平的古城，佩特拉更像是被主干道悄悄绕过之后，慢慢没了游客，没了官方投入，人口一代代自然流失，最终被沙漠的寂静重新接管，而不是被某场浩劫瞬间抹去。这种渐进式遗弃其实是很多古代城市衰亡的常态，只不过佩特拉因为电影和探险故事的加持，给了大众一种突然消失又突然重现的戏剧化错觉。过渡一下，搞懂了佩特拉这些容易被误解的大道理，我们再来揪一揪几个关于佩特拉连很多资深旅行爱好者都会读错、叫错的具体名词。毕竟地理这门学科，细节里往往藏着更多惊喜。佩特拉宝库和卡兹尼神殿，纠错是，很多攻略和游客把那座最著名的粉红色立面建筑直接叫做佩特拉宝库，但这其实是个以讹传讹的俗称，它的正式名称音译为卡兹尼。更准确的中文全称应该是卡兹尼神殿，宝库只是它的俗称，并非原始功能的真实反应。成因科普是，宝库这个外号其实来自当地贝都因人流传的一个传说，他们相信立面顶部那个巨大的石瓮里藏着法老的金银财宝，所以石瓮表面至今还留有村民历年用枪打出来的弹痕，想把它打开取宝。但现代考古学研究认为，卡兹尼神殿的真实用途更可能是纳巴泰国王的陵墓。建造年代大约在公元前1世纪左右，内部结构其实相当简单朴素，只有几间方正的墓室和外立面精雕细琢的科林斯柱式，山花装饰形成强烈反差，压根没有什么藏宝室。那个石瓮更是实心的石头，根本装不下任何财宝。经典实例是，这座建筑之所以全世界知名，很大程度上要归功于电影《夺宝奇兵3圣战骑兵》，片中它被设定成藏着圣杯的神殿入口。这直接让宝库这个以讹传讹的名字彻底传遍全球，盖过了他真正的历史身份，以至于很多游客到了现场，第一句话问导游的还是财宝到底藏在哪儿？死海古城和佩特拉。纠错是，不少人会把佩特拉和死海搞混，以为佩特拉就在死海边上，甚至误传佩特拉是死海附近的一座古城。这种笼统说法，把两个完全不同的地理坐标混为一谈。成因科普是，死海是一个内陆咸水湖，严格来说是咸水湖，并非真正的海，位于约旦和以色列交界处，湖面海拔在地球陆地表面中是最低点之一。而佩特拉在死海以南大约120公里，坐落在约旦南部马鞍省境内的沙漠山地里。两者虽然属于同一个大区域，但绝对不是同一个地方，中间隔着相当一段距离和完全不同的地形，一个是低洼的咸水湖盆地，一个是高地峡谷群。这种混淆的根源可能是因为两者都是约旦最热门的旅游标签，常常被打包进同一条旅行路线，久而久之就被大众的记忆合并同类项了。经典实例是，如果你去约旦旅游，标准路线通常是安曼、死海、
佩特拉瓦蒂伦沙漠一路向南，行程上确实紧密相连，几天时间就能把这几个截然不同的地貌都体验一遍。但地理课代表在这里要提醒大家，死海是泡的，佩特拉是走的，一个是漂浮体验，一个是徒步探险，千万别在朋友圈发照片的时候把地点标错了。瑞士人发现说和从未真正消失说纠错是，很多科普文章喜欢用1812年被瑞士探险家发现这种表述，容易让人误以为佩特拉是被彻底遗忘，无人知晓，直到布克哈特凭空发现了它，仿佛之前几百年这里真的空无一人。成因科普是，准确的说法应该是布克哈特把佩特拉重新介绍给了西方世界，而不是发现了它。事实上，当地的贝都因部落数百年来一直居住在佩特拉的洞穴和岩凿建筑里，把这些精美的墓室当作日常居所使用，对这片区域了如指掌。只是这个信息从未被系统的记录进西方的地理和历史文献。布克哈特当年是乔装成穆斯林朝圣者，借口要去附近一座据说埋着先知亚伦的圣祠祭拜，才说服当地向导带他进入这个外人罕至的峡谷，亲眼确认了这座传说中的古城依然存在，并把见闻整理发表，由此才在西方学术界和探险圈引发轰动。经典实例是，这种西方探险家发现被当地人早就知道的地方的叙事模式，在地理探险史上其实反复出现，比如马丘比丘之于印加后裔，吴哥窟之于当地高棉人。地理知识的发现，很多时候只是信息在不同文明之间流通方式的重新连接，而不是从虚无中凭空冒出来。值得一提的是，直到20世纪，佩特拉城内的一些贝都因家庭还依然把岩洞当作住所，直到约旦政府为了文物保护和旅游开发，才在附近专门修建定居点，把这些原住民迁出了核心保护区。好了，聊到这里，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已经把佩特拉从沙漠里一座漂亮的粉色宫殿，升级成了一座靠精密水利工程和贸易垄断撑起来的沙漠商业帝国，最终被路线改道和地震联手瓦解这样一个立体形象了？还是说，反而被这么多容易混淆的概念绕晕了？没关系，地理知识本来就是在打破直觉、重建认知的过程中才最有意思。如果每次都能验证你原来的想法，那也就没什么科普的必要了。那么问题来了，除了佩特拉，你还知道哪些看起来毁于天灾，实际上是被经济和地缘政治悄悄掏空的古城吗？或者你还有哪些一直分不清、容易搞混的地理概念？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说不定下一期的选题就是你点的。